海山台风横扫日本九州，目前累积数十人受伤。深夜的时候，九州出现了大范围停电，总计46万户没电可用。九州新干线九州到广岛段全天停驶，取消的航班累计超过了500个班次。而这次日本政府强制及建议疏散高达800万人。上午台风已经朝南韩北上，但是日本气象当局警告，未来几天还可能有惊人雨势。 强风之中，在长崎机场的摄影机镜头剧烈摇晃。海参台风扫过日本九州，风强雨大，民众雨伞当场开花。部分地区刮起每秒59公尺的强风，吹倒电线杆。北九州门司区还有烟囱解体，从天而降。 狂风暴雨肆虐的宫崎陷入一片黑暗。这次海神在日本造成至少46万户停电，灾情没有预期的严重，但截至7号凌晨，仍然有数十人受傷。日前才因为健康因素表态辞职的日本首相安倍晋三主持会议时提醒民众加強防災。広い地域でかつてない記録的な大雨、暴風、高波、高潮となる恐れがあり、命を守る行動を直ちに取っていただくことをお願いします。 监视器记录暴涨的宫城县小丸川，水位岌岌可危。宫崎连同鹿儿岛以及熊本县都发布了土石流警戒。海神来袭，政府对总计约800万人下达避难指示或建议。受到新冠疫情影响，各地避难中心尽可能收留民众，同时必要的防疫措施仍然不能松懈。 It won't be hitting the peninsula head on, but by the time it gets to Busan, the storm will have winds of up to 155 kilometers an hour. 南韩当地预计7号上午会是海神影响最剧烈的时段。大城釜山防灾上紧发条，在疫情还没有退烧的非常时期，防台疏散面临多一层考验。张立德编译。